OK，我们软组织里边把牙髓讲完了。那么，如果这个炎症在牙髓当中，我们这些纤维也好、血管也好、炎性细胞也好，没有抵挡得住敌人的攻击，然后这个敌人进一步一路南下，从我们的牙髓攻打到了我们什么根尖周组织当中。所以说，接下来我们这个炎症在根尖周发展，那么有两类，对吧？一类叫做急性根尖周炎，一类叫做慢性根尖周炎。那么你看，也带急性，也带慢性。那么它和我们的急性牙髓炎、急性或者是慢性牙髓炎有什么区别吗？哎，我们来看看，它们这两个，不管是在根尖也好，还是在牙髓当中也好，本质还是炎症。如果是炎症，它们就有相同点。它们最主要的相同点还是什么？发展都跟我们细菌敌人侵入有关。敌人进来之后，我们血管扩张要产生大量的什么炎性成分，所以说血管炎性细胞要参与其中。哎，这是不管是你发生在哪儿，只要是软组织当中，也有可能是在骨组织当中，通通都是这种表现。这是他们的相同点，我们要搞明白。那么有相同的就有不同的。就相当于我们在间歇感染当中是一种表现，你能看得着红肿热痛。那么在颌骨当中，如果发展的话，你能看得着红肿热痛吗？刚开始是看不着的，对不对？所以说，在根尖和牙髓当中也有不同点，不同点就是它们的部位不同。正因为部位不同，所以说它们伤及到周围的邻居是不同的。你在牙髓当中，只有牙髓会被波及，所以说牙髓一个人被攻打，那你在根尖周的时候，根尖周有牙周膜，对不对？有牙骨质，有牙槽骨，那么这些结构通通都会被波及，对吧？所以说部位不同，导致它们波及的邻居不同，听懂没有？哎，这是我们的不同点啊，这是不同点。所以说，既然有相同点，所以说我们来看看急性根尖周炎在急性期的时候，它也是分为浆液期、分为化脓期一样的啊，在浆液期有大量的这种血管扩张、充血，然后成分的一个渗出，这是一个充血的过程当中，对吧？然后成分的渗出，我们会导致组织的一个水肿，有浆液性的成分，有纤维蛋白，还有一些中性粒细胞的渗出。到了化脓期的时候，会有大量的解放军中性粒细胞来干什么？出现之后，然后产生大量的尸体液化坏死，形成什么？脓液。但是这个地方还有一个不同点，谁呀？就是我们的这个脓液会沿着我们的薄弱点要突破。你想想啊，在我们牙髓当中的时候，慢性牙髓炎有三个病，对不对？有谁呀？有我们的增生型、溃疡型，还有什么？我们的这个封闭型或者叫闭锁型。那么溃疡型和外界是通着的，那么增生型也是和外界通着的。因为和外界通着的，所以说里边的炎症可以扩散出去。只要能扩散，这个脓没有聚集在那儿，没有大量的憋在那儿，那么这个脓的威力或者敌人的威力就大大的降低了。对不对？所以说，这个脓液也好，这个敌人的力量也好，他们都要沿着这个薄弱的通道往外扩散，啊，往外扩散。那么在牙髓当中不好扩散，因为周围都是铜墙铁壁，出不去。那它只能挤在那儿，从髓室到髓腔，到根管，然后到哪儿？到根尖。到了根尖之后，就海阔凭鱼跃了。为什么？周围有牙周膜，上边还有牙，还有谁呀？周围还有骨头，我往哪儿都可以突破。对不对？哎，所以说我们这个急性根尖周炎虽然过程大部分都相同，只有这个什么突破的薄弱点啊，我们要掌握，好吧？接下来我们讲讲突破的薄弱点在哪儿。那么在讲之前，急性根尖周炎同样的特征性表现这两个，还有什么化脓期这一个，这是特征性的表现，必须得牢牢记住。然后看这幅图，这就是什么？一个脓腔在根尖周，你看这个大脓腔周围全是炎性细胞的一个浸润，干什么？打仗的，啊，里边坏死有脓液，啊，有脓液。来，接下来我们来研究一下，或者学习一下这个
突破不二点这个排脓的一个过程，从哪儿排，哪儿弱往哪儿走。记住，人是这样的，你想想哪个地方的这个力量薄弱，我们就喜欢往哪儿走，对不对？那么农业敌人也是一样，哪儿有薄弱点我就往哪儿走，都喜欢拿软柿子捏。那么根尖周炎，你看这幅图，对吧？那么根尖周有了炎症之后，周围有哪些结构啊？是不是有我的牙周膜呀？是不是有我们的牙体组织呀？周围还有什么？我们的骨头，所以说往哪儿都可以扩展。但是我们最常见的是哪个？是不是这种，在前庭沟鼓了个脓包，对不对？在前庭沟根尖这个地方有一个大的脓包，球形的隆起，一摸有什么波动感，对不对？穿刺之后，里边有脓液溢出，那就说明什么？这个脓从骨头里边出来了。所以说，最最常见的是我们沿着骨头，然后到了黏膜下、黏膜或者皮肤下，这种从松脂骨到密脂骨到骨膜下，到骨膜下，这是一步一步的走的一个途径啊。到了骨膜下，然后再到黏膜下、皮下，到骨膜下的时候是剧烈的疼痛，为什么？因为骨膜很致密，骨膜致密。你想一想啊，然后这个脓憋在那儿出不去，它就疼。所以说，所有的疼痛都是因为憋在那儿的原因啊。牙髓里面疼不疼？疼得很厉害，就是因为组织液渗出，液体增多了，憋在那儿出不去，对不对？然后脓液变多了，憋在那儿出不去，对吧？那你在骨膜下，同样骨膜硬也是憋在那儿出不去。那你再换一个说法，口外当中疾病，中央型颌骨骨髓炎为什么发展得很厉害？为什么破坏的范围很大？就是这个脓憋在这个髓腔当中出不去，所以说它的破坏力才很大。那这个脓流走了，破坏力就没那么大了。而边缘性骨髓炎呢，是我们的谁导致的呀？我们说过了，是我们的咬肌间隙这个间隙感染导致的。间隙感染，那么破坏骨皮质，那么骨皮质周围的空间很大，那么脓液可以四处的往别的地儿流，那么正因为可以往周围扩散，你周围有薄弱的通道，所以说对我们的边缘性的这种骨皮质才破坏力没那么大，它的破坏才是局限性的。哎，所以说要把这个搞明白啊，把这个搞明白，记住这个啊，最常见的是沿着我们什么这个骨头到了黏膜下、皮下，这是最常见的。那么往这个地方走了，可不可以往这个曲洞里边走啊？沿着这个根管逐渐往上走啊，也可以。这个前提条件是根尖孔很大，髓腔很大。哎，你们有没有见过那种根尖炎特别明显的时候？你把牙髓腔打开之后，髓腔打开，对吧？然后接下来根管一通，完了之后，这个脓哗就冒出来了。哎，这种什么原因？就是根尖孔已经被破坏，根尖孔变大了，然后这个根管一疏通，这个残髓阻挡没了之后，脓液立马就跑了。哎，这就是放脓，这就是排脓，对吧？这个时候患者第二天就感觉很轻松了，啊，感觉很轻松了。然后第三个干什么？沿着牙周袋走。如果是这种有深牙周袋的病人，对吧？牙周袋本来就已经干什么了？里边被破坏了，破坏了这个牙周的空间就很大了，空间大，脓液就能走。所以说哪儿的空间大往哪儿走。那如果是很坚固的牙周膜，能出去吗？肯定出不去。牙周膜那么致密，你怎么走啊？对不对？那么第四个，如果是上颌牙齿的话，在上颌窦的里边，对吧？可以往上颌窦排脓啊，这个呢比较罕见。而第三和第二个呢比较少见，只有第一个是多见。所以说这种薄弱、这种脓的扩散跟什么有关？这个用死记吗？四个根本不用死记，你就想想一个牙周围挨着谁，对吧？挨着牙呢，从牙走；挨着牙周袋呢，从牙周袋走；挨着骨头呢，从骨头走，对不对？挨着上颌窦呢，从上颌窦走，就这四个途径吗？还有什么呀？没了。所以说，希望大家把这四个方面一定要牢牢掌握。急性根尖周炎排脓的途径四个啊，四个：牙周袋、牙齿，也就是龋洞，然后上颌窦，还有什么？这个黏膜、皮肤，尤其是他们后边这个特征性的特点，根管粗大、根尖孔大的时候才会出现龋洞的排脓，深牙周袋的时候才会出现牙周袋的排脓。别光记前面这四点。后边的解释也得给我记清楚，啊，这是排脓。OK，这就是急性的根尖周炎，就讲这么多。然后接下来慢性的，
慢性的当然还是跟之前一样，对不对？既然慢性期，我们就一手抓建设，一手搞抵抗，啊，两手抓，两手都要硬。那么慢性期的时候，最主要的特点是什么？敌弱我强。正因为敌人弱，我才能腾出手来搞建设呀，对不对？那么敌人弱了，那我直接没有御，为什么没有全御啊？原因就是这个地方，随枪这个地方有源源不断的敌人过来，这个大门一直敞开着呢。你家大门常打开，那敌人肯定要就一直往进打呀，对吧？那么敌强我弱的话，就出现了，敌弱我强的话，就出现了破坏有没有？有，持续的有。然后修复有没有？也有。破坏呢小，修复呢更大一些。那么破坏是什么？我们根据这几个方面分为了两个病。一个病呢叫做根尖的脓肿，一个呢叫做根尖的肉芽肿。哎，这是我们慢性根尖周炎啊，切记慢性根尖周炎，这是最常见的两个。首先，根尖脓肿，顾名思义，这个根尖有脓了。那么这个脓在慢性期，对吧？所以说这个脓是什么？是破坏吧？哎，是破坏。那么既然是慢性期有修复，这个脓液怎么修复啊？跟我们之前的什么闭锁性的谁呀？芽髓炎一样，周围有大量的纤维成分的增殖、血管的增殖，还有什么大量炎性细胞的浸润，然后把这堆脓液给我憋在那儿、堵在那儿，对吧？所以说这种的特点是什么？在根尖的中心是有脓液的，因为有脓，周围的骨头呢会出现骨质的破坏。所以说这个时候慢性根尖周炎的时候，因为有骨质已经破坏了，钙化这个钙的含量降低了，所以才会出现影像上的一个改变，在根尖看到低密度影透射影像。那如果在急性期你能看到吗？看不着。因为什么呢？因为里边最主要的特征在打仗，是炎性细胞的渗出，血液的增加，对不对？脓液的增加，这个时候骨质的破坏不大，骨质的破坏不大，所以说我们拍片子是看不着的啊，看不着的。这是我们破坏。然后修复呢，边缘有炎性肉芽组织形成，所以说又是肉芽，你看到没？所以说慢性期基本上在肉里边都会有肉芽的形成，产生一个包围的作用啊，包围的作用。也就是说在骨头当中如果出现了慢性期，那么我们就要骨密度增高，对吧？骨膜反应让这个骨头加厚变硬，这是骨头的修复方式。在肉里边的修复方式就是形成肉芽啊，来把这个脓局限起来。然后接下来第二个根尖周肉芽肿也肿起来了，这种肿呢是肉芽肿了，你看到没有？有脓吗？基本上没脓了，全是谁了？全是肉芽了啊，全是肉芽了。那么这种肉芽会压迫骨质破坏，对不对？那么同时呢有大量的炎性肉芽的一个增生。哎，所以说这两个病关键的区别点是什么？一个里边有脓，一个里边没脓，全是时间的什么炎性肉芽啊，炎性肉芽。那么同时都因为在慢性期都会破坏我们的骨质，明白了吧？这就是什么我们的病理结构啊，病理结构。这两个还用死记吗？不用死记啊，切记一提到根尖周脓肿什么样的知道啊，脑子里边想中间是一个脓腔，周围是肉芽，就这么简单。而慢性根尖周肉芽肿还有一个特征点，它会转归，它会转化，这个病可以转化成这种，也可以转化成那种。来，接下来我们看看这个转归也是一个难点啊，也是一个难点。在转归之前，我们先研究一下根尖周肉芽肿。你既然是一团肉芽，对不对？见过肉芽没有？就这样呢。哎，我们有些同志拔牙可能知道，你把那个残根啊拔出来，在根尖那个地方带着一坨肉，那一坨肉是什么？就是肉芽组织，就是说肉芽组织。那么这个肉芽组织是好肉芽还是坏肉芽呀？坏肉芽。为什么？因为里边我们通过病理切片就发现了，里边你看中间这些紫色的小点状的，这是都是什么？这都是淋巴细胞，这些淋巴细胞就叫做炎性细胞的浸润。这些炎性细胞浸润在这儿，就起到了一个什么作用？里边有谁啊？为什么这么多的炎性细胞？
因为里面有细菌呢、啊，切记有细菌呢、啊，因为有细菌，所以说炎性细胞就把它们包围起来了，不断的咒打它们。那么光打它们还不行，周围来一堆什么纤维结缔组织，来一堆血管，然后把它包绕起来。那么所以说，这种炎性肉芽组织里边最主要成分就是炎性细胞，还有什么我们的这个纤维成分啊，纤维成分，这就是肉芽肿的一个这一坨肉里边的结构啊，结构。那么在这个病是慢性更粘粥炎当中最多见的啊，最多见的，好吧？那么它里也是最最常考的啊，这个病经常会考到，切记。然后这个病当中，我们看吧，病理结构刚才已经简单的说过了。这里边有基本的结构，还有什么特殊的结构？基本的结构刚才说了，中间是什么？炎性细胞的浸润，周围呢血管成纤维细胞，再往外围呢这个纤维的一个包裹啊，纤维的一个包裹。正因为有纤维包裹把它包绕起来了，所以说你看这一圈在影像学当中，肉芽肿边界清不清晰呀？肯定很清晰。啊，边界很清晰，那么很清晰的这个边界周围有没有骨白线啊？没有，为什么？因为里边的中心啊有大量的炎性细胞、淋巴细胞、浆液性细，这个叫浆细胞，还有什么？我们这个巨噬细胞，这些细胞简称为淋浆菌，哎，就是这一堆细胞，这一堆细胞干什么？在打敌人呢，啊，打敌人呢。周围的血管成纤维细胞干什么？形成我们这些周围的纤维成分啊，纤维包裹呀。哎，所以说这个从中间往外围这一坨肉芽，你要搞明白，就是他们三个。所以说，人家一提到肉芽肿当中，慢性更粘粥肉芽肿当中，它的中间的这个炎性细胞是谁啊？淋浆菌，啊，是淋浆菌。然后它还有一些特殊的结构，哪些特殊结构？我们来看看。第一个会有泡沫细胞。什么是泡沫细胞？我们还记不记得我们在芽髓当中出现过一个叫做巨噬细胞的？其实这个巨噬细胞不仅在芽髓当中有，在我们的根尖周当中也有。那么这些巨噬细胞，我说过了，它会喜欢吃什么？吃别人的尸体。那么吃别人的尸体，然后自己给它在肚子里面消化掉。那么这种巨噬细胞除了吃别人的尸体，还可以吃一些大量的什么脂肪类的东西。哎，就喜欢吃肉啊，这个人喜欢吃肉，所以说吃了大量的肉以后。哇，他的肚子撑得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像泡沫一样，所以说叫做泡沫细胞。哎，搞明白这个泡沫细胞是从哪来的？从巨噬细胞。所以说巨噬就吃的一个大肚子，大肚子像泡状的这种状态，对吧？所以说他俩就联系起来了。啊，这是第一个特殊性的细胞有，对吧？淋浆菌嘛，淋浆菌，巨噬什么？就是巨噬细胞嘛。然后第二个，胆固醇结晶。这个胆固醇结晶什么样的？梭形的、针形的一种裂隙。这个结晶在这个里边啊，结晶我们要想看到，基本上看不到了，因为一切之后，结晶见光之后它就分解了，那么就形成了一个结晶当年的所在位置的一个空腔，就是胆固醇晶体。这种晶体呢，就里边的这些这个血管的退行性变形成的啊，这个知道一下就行了，是胆固醇的结晶。然后第三个，含铁血黄素。啊，含铁血黄素这个知道一下就行了啊。第四个还有上皮团，来，我们胚胎学已经讲过了，在根尖周这个芽周膜当中的这个上皮团是谁？这是考试的重点，有一团细胞是谁呀？是我们的马拉色日上皮肾盂，对不对？哎，马拉色日上皮肾盂啊。那么马拉色日上皮肾盂在这儿留下来了，也被包在了这一团什么肉芽组织当中，都包进去了。所以说你看这个整个一堆肉里边有基本的结构这三个，对吧？还有一些特殊的结构，两种细胞，一种是上皮细胞啊，上皮团细胞，还有一种呢是我们的这个泡沫细胞，就是吃的大肚子的那些。然后还有一些特殊的什么含铁血黄素，还有胆固醇结晶，这两个都是从哪儿来的？血里边来的啊，血液成分当中含有的啊，这四个。那么看看图，你看这个白色的，这就是什么？巨噬细胞吃了大量的脂肪之后形成的这种大肚子，你看像不像一个一个大肚子？而这个图呢，好多的这种裂隙，这种裂隙是什么？当年里面都是胆固醇的结晶。哎，这就是肉芽组织当中
啊，一些特殊性的结构，那么这些是考试经常会考到的啊，病理结构。你问你哪个病会有泡沫细胞，哪个病里边可以含有马拉色氏上皮肾盂，哪个病里边还有胆固醇结节和含铁血黄素。来编了个口诀，叫做什么？林将军爱去洗浴中心。什么意思啊？林将军位于中心，就是爱去洗浴中心，对吧？然后中心是他们，周围既然是肉芽嘛，对吧？纤维这些的我们就都已经常识了，就不说了啊。接下来这四个，铁蛋巨爱泡澡搓死皮。铁蛋是谁啊？含铁血黄素，但是什么？胆固醇结晶。然后巨爱，巨是什么？巨噬细胞啊，巨噬细胞。巨噬细胞怎么了？形成了泡沫细胞。所以说巨爱泡澡，巨爱巨噬细胞形成了泡沫细胞，搓死皮，皮是谁啊？上皮团片。哎，所以说这个林将军爱去洗浴中心，对不对？然后谁啊？铁蛋儿，铁蛋儿，巨爱泡澡搓死皮啊。如果你们觉得这个不好记，你们也可以自己去编啊，反正有铁蛋儿，有干什么泡沫啊，聚铁蛋儿也行，反正是上聚铁蛋儿啊，上聚铁蛋儿，把铁蛋儿给聚掉都行，反正这几个记住考试的重点啊，考试重点。然后接下来上皮的来源我们看看啊，刚才已经说过了，最最常见的是什么？马拉色氏上皮肾盂。那么除了马拉色氏上皮肾盂还有别的吗？也有，这个上皮来源也是考试的一个重点啊，考试的重点。那么马拉色氏上皮肾盂是之前里边就有的，原来就有的。你看这一团里边，这就是一坨肉，这一坨肉里边这些，这就是上皮成分，跟迷宫一样，就是上皮成分。那么还有没有这种从外边来过来，就是走过来的外源性的呀？有，我们看看，你这个脓腔或者你这个肉芽肿，如果和这个牙周袋挨着，那么这个牙周袋里边的上皮可不可以过去啊？可以。然后我们可以形成窦道，对不对？那么外界的黏膜可以沿着这个窦道进去吧？也可以。我们和这个上颌窦挨着，也有可能上颌窦的黏膜上皮进去，也有可能。哎，所以说有几种，有四种，最常见的是谁？马拉色氏上皮肾盂，这是绝大多数的。然后要不来源于黏膜皮肤，要不来源于什么牙周上皮，要不来源于呼吸道上皮，也就是呼吸道谁？上颌窦，上颌窦里边的这些上皮是呼吸道的，这个就不用死记了，跟刚才的那个排脓一样，挨着谁，谁的皮儿就可能转移过来啊，转移过来。所以说你看这个整个根尖周肉芽肿里边结构多不多？很多。所以说因为结构多，所以常考啊啊，所以常考，好吧。哎，把这些掌握。那么又编了一句话，叫做什么呀？他俩骂你爱湖州。你说了，你说林将军爱去洗浴中心，然后呢铁蛋巨爱泡澡搓死皮，那这俩听了你这么说他之后，他俩骂你啥？爱湖州，你就湖州吧。他俩骂你爱湖州，谁啊？这四句话。湖州什么？湖是呼吸道上皮，州呢牙周带上皮。骂你呢马拉色氏上皮肾盂，你呢黏膜上皮。他俩骂你爱湖州啊，这三句话把我们整个慢性根尖周炎当中的根尖周肉芽肿就讲完了啊，这是里边的结构。结构讲完了之后，我们再讲讲它的转归。这个病里边有这么多的东西，对吧？你看看，有林将军炎性成分，还有一些细胞，所以说那么它就因为这些成分的存在可以出现一系列的转归。第一个转归，哎，转归成谁呀？慢性根尖周脓肿，再转化成急性根尖周脓肿，也就是里边有脓了。为什么有脓了？你看看，正常的情况下，一个肉芽肿中心是谁啊？炎性细胞，这些炎性细胞要攻打敌人。当你某一天抵抗力低了，细菌的毒力增加的时候，敌人过来了，太多了，我们干什么？我们要围攻它。所以说双方交战交火的这个过程太激烈了，
那么太激烈就容易什么产生大量的伤亡，产生大量的伤亡，肉芽肿的中心就会出现坏死，坏死就出现了什么脓液，哎，就变成了根尖脓肿。那么如果我们还能围得住，那就是慢性期；如果我们已经控制不住了，那就是什么急性根尖脓肿了。就是这样的一个原理，正是由于中间有大量的什么炎性细胞的进入，淋巴菌的一个存在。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变成什么致密性骨炎。哎，怎么变成致密性骨炎了？就是当你这种根尖瘤肉芽肿里边的炎性成分，我们的抵抗力超级的强大啊，而细菌的毒力呢很弱很弱的时候，我们这个时候会刺激我们周围的骨。你刚才不是说了吗？不管是根尖瘤肉芽肿还是根尖瘤的脓肿，都会出现骨质的一个破坏。那骨头破坏了，我要不要重建啊？当然要重建了。重建的前提是什么？就是我们抵抗力很高的时候，一小部分打敌人，一大部分搞重建。怎么重建？骨头破坏了，那就骨小梁增多呗。骨小梁增多，同时呢，牙骨质为了防止破坏也增多了。切记切记，骨多了，牙骨质也多了。然后同时呢，纤维也多了，哎，所有这些东西都多了，就变成了致密性骨炎。然后这个时候我再问你啊，致密性骨炎它的边界清晰吗？是不清晰了啊，在这个根尖的牙槽骨里边出现了大面积的啊，高密度影像，边界不清晰。为什么边界不清晰啊？这种重建对吧，是没有边界的啊，没有边界的。所以搞明白致密性骨炎发生的位置在哪儿，是骨髓腔当中啊，骨髓腔当中。那么同时牙根的表面也在操作啊，也在发生。这是致密性骨炎。然后还有一种，我们刚才里面不是有上皮吗？有，哎，这种上皮某一天突然万一变多了，里边的上皮变多之后，把这个什么啊，肉芽肿又包起来了。那么包起来之后，正好肉芽肿也怎么了，中间液化坏死了。那么液化坏死之后就形成了什么，周围一层衬里上皮，形成了我们的根尖瘤的囊肿，上皮增生。上皮增生之后，要不就是上皮液化坏死，要不就是上皮包裹了这个脓腔啊，包裹了这个肉芽或脓腔出现的，对吧？所以说你看，所以说它的一个转归跟什么有关，还是跟它里边的成分有关，然后再加上你的抵抗力的一个情况，相互作用形成了这种转归。那么这个时候我问问大家，这个根尖瘤的囊肿对吧，是怎么来的呀？是不是炎症刺激而来的呀？炎症刺激谁呀？不就是我们反复说的这个马氏上皮肾盂吗？马勒色氏上皮肾盂。我再问你，马勒色氏上皮肾盂本质是谁？是不是上皮根鞘？哎，是上皮根鞘残留下来的，我们在胚胎学当中已经讲过了。那么如果这个牙齿拔掉了，这个牙齿有本来有根尖瘤的肉芽肿对吧，这种肉芽肿在这儿，那么结果拔牙的时候，这个肉芽突然就掉留下来了，没有走。那么这一坨肉芽里还是一个什么炎症的刺激源，对吧？因为里边有炎性细胞嘛，这种炎症的刺激源怎么了？还会刺激我们周围的上皮进行增殖。那么增殖形成这种囊肿，牙也拔完了，对不对？那么残余下来的肉芽形成的囊肿叫做什么呀？残余囊肿。哎，这是不是就都串联起来了？理解了吧？啊，所以说。转归要记一下，这是一个难点啊，这是一个难点。 OK， 我们的慢性根尖瘤炎的根尖瘤肉芽肿就讲这么多啊。肉芽肿是极其重要的一个病啊，考试经常会考到。然后接下来讲第二个，肉芽这个根尖的脓肿对吧，肉芽肿中间脓液，如果这中间的这个炎性成分如果被攻打死亡很多的时候形成了脓液对吧，就叫了根尖脓肿了。那么根尖脓肿就是这样的，这幅图当中你看边界清不清晰啊？边界不清晰。这个边界清不清晰啊？这个边界是比较清晰的。哎，这个边界为什么清晰啊？还这么大的低密度影，就是由于周围有一个东西在包着它呢。你记住，在影像当中边界清晰的一般都是有一个东西在包绕，一堆肉在包绕的这个东西，所以说边界才清晰。而你再看这个图，这个边界就很不清晰了对吧，这种边界不清晰原因是什么？这堆肉周围包裹这些肉也破破烂烂的了。哎，所以说中间包的是谁啊？就是我们的脓啊。
就是我们的脓，所以说它的病理结构中间是脓液，界限是不清的。如果单纯的脓液是界限不清的，那如果这个脓液周围里边有炎性的肉芽，有纤维包裹的话，那就不一样了。单纯的脓液那绝对是界限不清啊，根尖周脓肿。那如果脓肿里边周围还有肉芽，那就边界清晰。所以说这个就不是特别好判断，通过影像学来判断说这是不是脓肿啊，不好说啊，你还得通过临床的一些表现来进一步的确认啊，进一步确认，好吧？那么它的这种分类呢，因为有脓可以有窦道，也可以没有窦道啊，有瘘管或没有瘘管啊。那么这个根尖的脓肿，我们简单的了解一下就行了，一般是不怎么会考到的啊，不怎么会考到的。好，那么以上的内容就是什么？我们软组织里边的一个疾病，对吧？包括牙髓当中的，牙髓当中没有局限住炎症，然后呢，它到了根尖，在根尖又发生发展。那么不管在牙髓还是在哪儿，根尖周，它们都是在软组织里边。既然是软组织，对吧？我们就有什么急性还有慢性，急性共通的都一样，对不对？被人胖揍，对吧？充血，炎性成分的渗出，对吧？然后组织水肿。那么你看，这种水肿在我们这个地方的时候，憋着疼不疼？很疼啊，因为周围都是铜墙铁壁，出不去，就是超级疼，牙髓炎很疼。那么到了根尖的时候，憋在这儿出不去，是不是也很疼啊？哎，也很疼，这是水肿。那么进一步扩展，大量的谁啊？中性粒细胞浸润，中性粒细胞大量的出现，就代表着什么？快要形成脓液了。那么这个时候有脓了，脓液的力量更强大，劲儿更大了，劲儿更大就会什么？在根尖的时候就会沿着薄弱点扩散，对不对？沿着薄弱点扩散，有四个通道，在哪儿啊？哎，我们的皮下、黏膜下，沿着牙齿、沿着牙周膜走，沿着上颌窦走。啊，都可以扩散，最常见的是沿着什么骨头、黏膜下、皮下，对吧？走行。而在我们有了脓液之后，在这个牙髓腔当中，如果这个穿髓了，那么脓液可以流出去；如果没有穿髓，就是闭锁型的，对吧？穿髓了就是什么溃疡型的；如果这个时候修复性还很强，那就是什么增生型的。哎，这三种，啊，一定要把它们特征性的病理结构掌握。那么没有脓液的话，这个炎症出现了什么修复期啊？修复期的话，那就是大量的肉芽组织形成。所以说这种重建啊，肉里边的重建都是什么肉芽的形成。切记切记，慢性期特征性表现，慢性期特征性表现就是肉芽。这个肉芽里边有什么炎性的细胞，对吧？炎性的细胞来攻打敌人吗？然后还有什么纤维成分，纤维成分，那么要攻打敌人又要重建，是不是得有什么血管啊？这就是肉芽的组成啊，这种肉芽组成。所以说不管是慢性根尖周脓肿也好，慢性根尖周肉芽肿也好，还有慢性的什么牙髓炎当中的增生溃疡，还有什么我们的闭锁型里边，都会有肉芽的形成，明白了吧？所以说这种重建是慢性期，特征性的就是肉芽。而我们的急性期特一定要掌握，就是一个最主要的特征，什么大量中性粒细胞一个浸润啊，中性粒细胞的浸润，好吧？然后还有一些特征型的什么铁蛋啊、巨噬细胞啊，对不对？变成的泡沫样的细胞，还有上皮团啊，这都是肉芽肿当中的特殊结构，一定要掌握啊，一定要掌握。 OK，这就是我们软组织里边的病变，就这么多。 OK， 口内的牙体病已经讲完了，对吧？来回顾一下，牙体当中我们有硬的有软的，硬的话叫做龋，软的话叫做炎症。那么龋有釉质的，有骨质的，有本质的，根据它们组织结构的不同，对不对？哎，我们有各种各样的表现，各种各样的病理结构的一个出现。然后我们在软组织当中的一个破坏就是一个感染，对吧？感染攻打到肉里边了，在牙髓当中，在根尖周当中，它们共同的是什么？都会有血管的扩张，这个炎性成分的一个参与。然后不同的是什么？因为位置不同，所以说波及到的邻居不同。那你看根尖，正是因为在根尖，所以说才可以波及到什么牙周袋啊、髓腔啊，
然后这个牙槽骨黏膜下呀，对吧？就是因为它的位置特殊。而在我们牙髓当中有过这些吗？没有，对吧？在牙髓当中只有一个，就是和上方的牙本质有没有穿通进行分类，这是跟它关系最近的啊，关系最近的。那么以上那些牙体类的病，我们考试的重点啊，考试的重点，把握什么？把握来龙去脉，把握它的本质，然后这些表现呢，顺其自然的就记住了。